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大话说游戏。在和平精英这个游戏中，有很多的玩家都曾因为一些违规行为而被封号，有的时候也许不是我们自己的行为，而是因为队友受到牵连，或者是被别人给利用了。有不少的玩家呀，都是游戏的时候就被光子给强制下线了，等到重新登录之后就出现了封号的提示。但是呢，最近有一个玩家却遇到了很特别的情况，当时他游戏开局刚刚上飞机，这个时候突然收到了数据发生变化，您被迫下线的提示。本来呢，玩家以为自己是因为被封号了才会出现这样的一幕，可是当他重新登录之后啊，发现自己竟然不是封号，而是莫名其妙的开始进行排队了，这就有点不可思议了。反正小编是没有遇到过这样的情况，大家都有什么看法呢？欢迎留言哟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就是这么多了，感谢收看大话说游戏，喜欢我们的朋友记得评论、转发、关注哟。